刚到东京，我的包就丢了，得损失100多万。贵重物品全在里面，我的天哪！关键是啊，我还不会日语，因为我下车比较匆忙，也不认识站，所以手里一边手呢一直在看着 Google 地图，我好知道到哪站了。日本的交通真的太复杂了，同一个站台进站的车你不能乱上，上了它可能就不到你的位置，这也是为什么我一直关注着手机就把包丢了的主要原因。然后现在我们来到他们的警务室，在帮我们查询我的包现在的位置，因为我搁在了车的右上角那种置物架，它这种火车，所以也不知道它能不能找回来。我们也看看他们这边的办事效率，还有是否容易丢东西吧。桑州一直在帮着我们找行李箱，然后非常感谢日本人，也非常的nice 吧，我觉得。然后有什么问题我到时候再看吧，等待后续能不能找到车厢。太好了，我的包找到了，他们告诉我要去高崎领取，因为我的这趟车是终点是到高崎站，我需要本人持着护照到高崎站领取，距离东京100多公里。我现在正在坐车了，是放在了这个位置，我忘了拿，所以就是遗失了。Yes, passport. OK. 高崎駅で見つかりましたので引き渡しをします。在高崎站找到。我是丢失了背包，然后放在车上面了。现在来到高崎站这个失物领取来找，旁边这个人也是丢了背包，然后来这儿已经领到了。他们会给我打印一个失物招领的单子，让我签。这里的人们说话都很温柔，无论男女都非常的温柔。じゃあ見てるだけ。見てるだけですか。自由席座っていただいて、あとアテンダーに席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我终于找回了我的背包，我以为我背包肯定要丢了，因为我很多的重要证件，还有很多的拍摄器材设备全在背包里头。我做好了最坏的打算，我觉得这么久2-3个小时的车程，这路程当中会有无数人的上下车，行李8成要丢了，但是没想到他们让我提供了我的车次我可能提供不了，但是我提供了我准确的时间，因为正好我拍摄了视频，然后我告诉了他们我在第几节车厢，什么时间到达的某个站点儿，他们就去联系了在这个时间点之内所有经过的火车都有哪些，从我的方向到达这个方向的火车有哪些，让他们挨个去沟通完了以后告诉我可以去领取了，已经找到我的行李了。他们这边呢，行李呢是有2种方式，第一种呢就是到达你他指定的一个站点去领取，比如说吧，你这个火车最终点是到高崎，你就要到高崎站去领取。如果你的最终站点，这个火车的最终站点是在东京，就要到东京去领取。如果是在大阪，你就要跑大阪去领取，这点就特别要命。我就坐了2个小时的火车吧，才能领取到我的行李。还有就是，如果你要碰到丢失的情况下，其实，我们碰了很多的壁，就是到处找人怎么去找到我的行李这件事情。问了警察，问了什么 information 这信息处都没有给我一准确答案。但是如果现在在看的视频的你们出现了形式遗失忘了拿的情况下，你们就在这个列车道上，会有一个小房子，就是在等候站台的月台上会有一个小房子，里头会有工作人员，你找他们去沟通，他们能给你第一时间的去联系到站台的工作人员，然后去提取行李。再次表示感谢。